下的誓言，十年前交错的视线，这羁绊的热切融化时空法则的锁链，回忆化作勇气，紧紧在脑海中浮现，新的梦总有一天让全世界听见。兄弟，一醉解千愁。这边有几个抢劫犯，杀了几个人。有一个美丽的小女孩，我的家好在东北啊。风流三乳，谁说的？你慢慢玩，我不可以。拿来，很冷啊，宝宝。我的裤子时尚，就上最时尚。我还穿了滑板鞋。来，石头剪刀布，好，就这几个。不是，不要，给我一个好看的，给我一个好看的。眼睛大一点，丑不丑？不丑。别，我怕。再来。那你就这样嘛。我后悔我的人生啊！真的。眯着伸舌头。好了好了好。